姐妹们，我要跟你们坦白一件事情，就是虽然我一直是以一个软妹的形象出现在你们的面前，平时还会跟你们分享一些如何变可爱的小妙招，但是其实我一直有隐瞒我自己一个非常厉害的技能，就是我特别能吵架，所以说如果以后你们有谁欺负你，你尽管告诉我，我帮你去吵。然后如果我未来的另一半你正好看到了这条视频，我也想跟你说，就是你不要害怕啊，我这个人是很讲道理的，吵架归吵架啊，不，卖萌归卖萌，吵架归吵架，只要你不过分欺负我，我还是很温柔的。又酷又作又可爱的反派角色。哈喽大家好，我是白醋，一个又酷又作又可爱的反派角色。今天的你有没有喜欢我多一点点呀？有的话可以把也喜欢打在公屏上。最近夹子音这个梗很火，但是我个人对于这个梗的内心其实是有些许敏感的。那下面就是我针对于某些特定人群的一个吐槽，请欣赏。但我的嘴爱上加特林。现在有些女生真的坏得很啊，在网上吐槽那些说话声音比较嗲的女生，说她们是什么夹着屁股说话，夹子音，然后还在一旁假惺惺的模仿，那模仿的叫一个像啊。哎，我看你平时一定没少夹吧，就你们这些人真的挺奇怪的，特别像之前啊茶艺照那一波，先是吐槽啊绿茶绿茶，然后一转身啊这拍的比谁都欢，脚丫子恨不得还敲到天花板上去了，现在开始吐槽这人家说话声音嗲了，一转身的屁股夹子比谁都结实。然后我也想说啊，就是对于那些平时说话声音就是比较甜美比较温柔和比较可爱的女孩子，你们根本不要因为这些人吐槽觉得不好意思什么的啊，继续啊，该夹夹啊，该嗲嗲。还有一个误区我要跟大家说，就是并不是所有声音嗲的女生啊她就是装出来的，因为有些女孩她天生声带比较短，她就是会有娃娃音，说话就是这么好听。所以我特别不能理解那些一听到人家说话声音嗲就说，哎，你能不能好好说话，你能不能好好说话，真是的，你自己声音跟个公鸭嗓子似的啊，像个拖拉机嘴里含个棉裤裆，你这嫌弃别人凭什么呀，是不是？我就是看不惯，我急了。先天勉强能接受，佳音不行，好恶心。哎，不是，你大可不必这么双标吧，我直说了，就你出门你都知道化个妆啊，长得不好看啊，一攒钱能镀个脸，那为什么人家女孩子觉得自己声音不好听想嗲一点夹一下就不行呢？啊，都是后天改造的，咋还非常高低贵贱了，合适下你肚脐眼以前你吐丝了是吧，就你要不喜欢你放心里也行，你别说出来呀，你当着人家女生面说人家好假好恶心，那我觉得你今天的妆容不好看，我是不是要拿卸妆水泼你啊。那就现在真的我知道流行什么暧昧啊拽姐呀、啊、那种，但是不代表长得可爱声音嗲女生就好欺负吧，是吧？啊知道现在为什么没夹烂吗？因为我还不够生气啊，我气起来我跟吉娃娃一样见谁都咬。当然我也要对那些啊趁机跟风的那些男性说 Be real 好吗，哎、啊，我还不知道你们那点小心思啊，跟人女孩说一句啊哥哥我怕你这魂都没了，打开你手机啊导航一看语音包林志玲告诉您出门右拐不送哦。大家不要被我刚刚那个状态给吓到，那是我开启战斗模式之后的样子，但这个呢完全不妨碍我啊之后继续卖萌的。不过你们能感觉到我真的急了对吧，但其实还没有完全急。我不知道屏幕前的你有没有受到过声音的困扰，我有过，而且我曾经一度还因为我的声音自卑过，但是我现在不会了，我现在觉得我的声音还蛮好听的，挺有特色的，所以我决定站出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经历。我想先问一下屏幕前的你，喜欢我的声音吗？我现在说话声音的状态就属于很放松很自然，没有任何夹着捏着，然后吐气也很舒适啊。但其实我这几天的声音也不算特别，就是状态特别好，因为我前几天感冒刚刚好，现在嗓子其实还是有些哑的。然后我上学那会儿的声音其实会更加尖细一些，不是娃娃音，就是单纯的比较尖。也就是我那个声音啊，让我曾经在上学的时候一度被班级里的某些女生在背后各种说闲话，甚至被他们孤立过，就他们经常会说我很假很装，然后不会好好说话，甚至会说我是狐狸精。那个时候是没有绿茶这个词的，所以我觉得狐狸精应该就等于绿茶。然后班上也有一些不太懂事的男生会阴阳怪气的学我说话，那导致的结果就是我真的有变自卑，就不那么愿意说话。非要跟人说话的时候，我也会故意去压低嗓音。然后我曾经做过一件特别傻的事情，就是我放学之后跑去隔壁的那个办公楼的顶楼大声的吼叫喊，就是我想试图把我的嗓子给喊哑掉。
这样子可能我会以为那样子就不会有人再说我声音了。现在想想真的好傻，但是我运气真的还蛮好的，因为我上学那会儿呢，有两个从来不顾及别人说闲话的好姐妹一直陪在我身边。就她们两个，其实我到现在我都觉得她们很可爱，就是其实她们两个人的性格比我还要软糯，就是不争不抢的，她们不会去为了我跟别人起争执，但是她们真的是那会儿一直陪在我身边，就起码我没有真正的被孤立。然后我也很感谢我当年上学时候坐在我后排的男生，我印象很深，他跟我说过，他说我的声音很好听，妈呀，说的都想哭。就熟悉我的老粉应该都知道哈，我是一个从来不会主动去攻击别人的人，在这方面我比较佛，但是人性嘛，就总有些人他会以为你好欺负，以为你看起来弱弱的，就觉得可以被欺负，所以他们就会得寸进尺。在网络上跟素未谋面的人，可能我稍微解释一下，或者我就不予理会了。但是我想跟屏幕前的你，可爱的你说，如果在现实生活中有任何人去无脑攻击你、欺负你，一定要站出来反击。如果像现在啊，有人敢当着我的面对我说，哎，白素，你能不能好好说话？我一定会回怼过去的。这个声音呢，跟了我20多年，包括我现在做 UP 主为止，我依旧还是会因为我的声音受到陌生人的攻击。放这些呢，绝对不是为了卖惨博同情啊，我不需要，这也不是我的性格，我只是想告诉可能跟我有相同遭遇的小可爱们，你看看我啊，现在这么自信的我，我不也一直遭受着这样的攻击吗？但是这完全不妨碍有这么多人喜欢我，不是吗？对吧？我也很爱我自己，所以我可以，你也一样可以啊！不要为了任何人的吐槽去刻意压低自己的声音，而那些觉得自己声音不够好听的人，完全可以大胆的去练习你自己喜欢的声线，去练习尾音，因为任何对别人外貌啊、身材呀、声音啊，甚至肢体动作进行言语攻击的行为真的很 low， 而那些仅仅通过这些表面的东西就去判断一个人人品的行为也很 low。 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喜好，不喜欢不是不可以吐槽，我也会吐槽啊，但是我们没有必要刻意跑去喷别人，去用言语攻击别人、讽刺别人，或者说孤立别人啊。就像我之前有期视频里说过，我说我不太能接受男生涂口红，但是因为工作关系，我还真在现实生活中接触了一个涂口红的男生，虽然我个人的确不太能接受这个点，但是在相处的过程中不妨碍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 nice 的人，而且工作能力也很强，就只是我个人不能接受这个点，但涂口红是他的自由，我不可能去干涉，我也无权干涉。现在容貌焦虑、身材焦虑的人已经很多了，我们真的没有必要去到处给别人去增添焦虑。我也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包容身边的人，只要没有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我觉得任何一个人都值得被尊重，你觉得呢？OK， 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希望我这期内容能对你有所帮助，这样我会很开心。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我们来讨论一下假声音这个问题啊，因为我本身声音就属于比较尖细，但是我在某些特定的场合还是会假声音的，比如说我比较紧张，或者说我可能在一些大场合上，什么演讲啊或演出什么的。然后假声音吧，我觉得真的不能假得太过啊，一个呢是听起来的确不舒适，而且还很容易被人打，还有一个呢就是有女生反馈说，哎，有个女孩子她在跟我们说话的时候一个声音，但是跟男生说话的时候就会故意假，这是不是绿茶？我觉得这还真不一定是绿茶，因为有些女生啊，她就是可能比较作啊，在异性面前的表现欲比较强，就比如说啊，她是单身，然后对方也是男生也是单身，那她对她假可能单纯就是想搞对象，但如果这个女生知道啊这个男生有女朋友的情况下还假的声音跟她说话，那大概率就是个绿茶。